我觉得超市发挥的，再让我觉得是非常非常不同的一个妆，因为我第一次在他身上看到了活力，就是一种年轻人的活力和向上感。之前都是。他不是，他之前是因为画鸟画多了，所以他在那个动物世界一直没有走向人类。我今天终于看到了画人是什么样的。他上次也画了人，但他画的人还像鸟，上一次。就是，所以他今天终于从鸟类中飞出来了，就进击了，然后就是进化了，很棒，很棒，很棒。